1996年11月1日起，大型重型机车增加550cc 以上一类，车牌前后各悬挂一面，请确实遵守标志、标线、公告指示行驶，并禁止行驶高速公路。其路权及违规处罚原则比照小型车，各用路人均应互相遵守路权及行车规定，不可危险驾驶、违规超车，同车道两车不可并行及逼迫，互相尊重路权，并遵守停车规定。交通新规定，请大家一起来遵守。